小红伞。小狐狸有一把小红伞，那是爷爷亲手做的。小狐狸配小红伞，多可爱呀！小狐狸第一天上学，爷爷做了这把伞，送给小狐狸。小狐狸很喜欢这把伞，每天带着它上学，带着它上街。可是小狐狸却从来不打伞，因为它怕把小红伞弄脏、弄湿、弄坏。伞会坏，头不会坏。小狐狸宁愿顶着太阳，淋着雨冲回家，也不愿打伞。小狐狸也从来不肯把伞借给别人，要是弄丢了，该怎么办？他在小红伞的把手上穿根绳子，紧紧系在手腕上。可是这一天，雨下得实在太大了，早上只下了几颗小小的雨滴，中午雨滴变成细细的雨丝，像透明的粉丝，淅沥淅沥落下来。下午放学时，雨已经变成粗粗的雨面条，哗啦哗啦，砸在屋顶上、道路上。有带伞或雨衣的小朋友都已经回家了，没有带伞或雨衣的小朋友也挤在别人的伞下和雨衣下回家了。小狐狸躲在教室的屋檐下，天空黑黑的，像乌鸦布满天空。雨是不会停了，小狐狸心想。这么大的雨冲回去，全身一定会淋得湿哒哒的。小狐狸上次才挨过骂，下次再淋雨就要没收小红伞。小狐狸叹口气，打开伞，雨中开了一朵鲜艳的小红花。哇，好漂亮的小红伞！路上的人纷纷发出赞美。小狐狸听了好得意，翘着小下巴，轻轻转动着小红伞。小红伞转着圈圈，像飞舞的红裙摆。忽然，一阵狂风吹来，哎呀呀！小狐狸没拿稳，小红伞随着风飞走了，越飞越高，越飞越高，小小的红点消失在天边。大雨一直下，一直下，小狐狸的眼泪一直掉，一直掉。风和雨渐渐停了，小红伞翻了个身，掉落在一条小河上。圆圆弯弯的身体像一条小船，在河上轻轻地荡呀荡。这时，一只小白兔跳了进来。哇，荡成小船刚刚好呢。它把伞柄拔起来，滑呀滑到对岸。谢谢喽，可爱的小红船。小白兔一蹦一跳地走了。小红伞有了新任务，它成了一艘小船，每天载小动物们过河，小动物们好开心。他们用河水把小红伞洗得干干净净，还插上了美丽的小花。
天，小狐狸来到河边，虽然小红伞变了模样，但是它一眼就认出来了。小红伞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原来爷爷怕小狐狸弄丢小红伞，特别在伞柄上刻了一颗心。小狐狸把小红伞带回家，和爷爷一起修好它。雨季又来了，小狐狸天天带着小红伞去上学。不过，现在只要一下雨，小狐狸就会打开伞，还会邀请忘记带伞的小朋友挤一挤。小朋友叽叽喳喳，吵个不停，好热闹。小狐狸喜欢这种感觉，因为小狐狸学过伞这个字，里头是四个人，不是一个人。国王与魔豆。魔山的三个魔女正用魔锅炒着魔豆，炒啊炒，奇妙的咖啡香飘啊飘，飘到皇宫里。皇宫住着一个胖胖的国王，他边吃着果酱面包，边吸着香香的空气。好香啊，什么花开了？他扭扭大鼻子，确定香味是从魔山飘过来的。于是胖国王骑着马前往魔女住的魔山寻找答案。就是这个味道。胖国王深深吸了口气，敲敲门。你是寿星吗？魔女老大苏珊开门，客气地问。我是国王。胖国王脱下皇冠，礼貌地鞠躬。我们只招待当天过生日的客人哦。原来魔山咖啡馆是一间生日咖啡馆。胖国王只好撒了谎，因为啊，昨天刚好是他的生日。国王寿星，请坐。魔女老二爱丽丝说。魔女老妖佩奇端出卡布卡布奇诺奇诺。皮克里皮克里，开哇开起哇。三个魔女唱了起来，淋在咖啡上的鲜奶油慢慢散开，浮出一朵可怕的黑心花。胖国王吓得脸变绿了，因为啊，漂浮的黑心花又慢慢散开，浮出两个字，骗子。留下来炒魔豆，炒到你过生日。魔女们好生气。刚开始胖国王很不甘愿，魔豆全炒焦了。慢慢的，胖国王心情平静下来，炒的魔豆香香浓浓，闪着像宝石的亮光。胖国王等待已久的生日终于来到了。皮克里皮克里，开哇开起哇。三个魔女又唱了起来，淋在咖啡上的鲜奶油浮出一朵可爱的爱心小花。胖国王带着魔豆和魔豆树回到皇宫里，大臣、
卫兵和侍女都大吃一惊，一位和他一模一样的国王正在餐桌前吃着果酱面包呢。胖国王不动声色煮出一杯卡布卡布奇诺奇诺。皮克里皮克里，开花开起花，胖国王唱了起来。淋在咖啡上的鲜奶油浮现成一只小猫，假国王大吃一惊，黑色的尖耳朵长尾巴都变出来了。别怕，魔山的黑猫，你帮我把国家管理得很好。胖国王特别封黑猫当宅急便的队长，请黑猫队长骑上飞天扫帚，快递果酱面包，答谢三位魔女。皮克利皮克利，开花开起花。哦，咖啡上浮现的鲜奶油图案让大家都不敢乱说谎。皮克利皮克利，开花开起花。一闻到咖啡香，骗子就掩住耳朵赶快逃。好香啊，喝了一口卡布卡布奇诺奇诺，胖国王好快乐好快乐。